女人有这几个小动作，说明经验很丰富。一，男左女右，感情史丰富的女人都懂得这个道理，和你一起走路的时候总会主动站在你的右边。二，不随便翻看你的手机，感情史丰富的女人懂得男人不能管得太严，就像手中的沙子，抓得越紧漏得越多，他们会懂得分寸，不随便翻看男人手机，很听话很乖。三，和你看电影的时候总选择时间最晚的场次，而且每次都是最后一排，有过类似经历的人都懂。四，懂得如何撩到男人，他们知道自己什么时间什么场合什么动作出现在你面前才能引起你的注意，经验丰富，套路很多，一不小心就落入他的温柔乡。五，朋友圈有很多出去旅游或者出入高档场合的照片，如果和闺蜜一起一般都会有合照，但是她自己并不是高薪阶层，却喜欢出入这种高端场所，这种女人极有可能是个情场老手。六，和你在一起亲吻的时候动作很熟练，有的时候还会主动伸舌头，而且她对你的眼神特别妩媚。七，刷房卡，连各种酒店的无线都很熟练，如果一个女人出入各大酒店毫无难度地连上酒店的无线，那只能说明她曾经来过，开房的流程她可能比你还熟。八，分手之后迅速开始下一段恋情，分手对这种女人来说就是家常便饭，分手之后你丝毫看不出她有任何难过，而且分手的时候很果断，绝不藕断丝连。九，经常说你们男的每次完事为什么都喜欢抽烟。十，走路姿势很大大咧咧，他们没有小姑娘那种娇羞，而且走起路来虎虎生风，这就说明她是个有故事的女人。